台湾总修院八位修士中的一位，来自台北总教区的蔡宗衍修士，谈到为何追随圣召进入总修院。原本预计我灵洗大概三年，还不到三年，等于我灵洗还不到一年我就进修院了。原因是我那时候其实是已经考上了研究所，并且已经搬过去了，然后已经在实验室里面工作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心里有一股不安，对，一种混乱。然后我还是天天上教堂，天天去圣堂，然后天天祈祷，但是在我答复天主之前，我的心仍是混乱的。所以我跟天主祈求说，如果天主真的召叫我，那请给我一个平安的讯号，就是一个很长久的平安的讯号。那其实我觉得要答复天主的召叫，天主总会召叫每一个人，但是要答复他需要一个勇气，一股冲动，就跟要结婚要告白的冲动一样。因为我觉得我们独身生活者，或者是我们要答复成为一个修士修女，都必须要有这种结婚啊告白的这种冲劲。对，一旦有了这种冲劲，我们才可以做出这个决定。所以我想我当时也是把我自己逼到一个绝路了。对，我已经不知道，因为觉得念书好像不是天主为我安排的路，那所以我就毅然决然决定直接放弃我的研究所，然后就是进来总修院。对，蔡宗衍修士进入总修院两年多，他被问到是否仍然肯定圣召这条路，他说，对，我当初其实跟天主要求了一个平安的讯号，那这个平安的讯号感谢天主到现在依然都在，不管是高潮还是低谷，那个平安的讯号它一直都在。那我会非常肯定的说，我追随天主的这条道路是没有错的，而且我非常能够确定我能够继续走下去，而且是很开心很愉快，仿佛就跟教宗最新的劝谕《生活的基督》里面说，他活着，他真的活着。对，所以在天主的陪伴之下，我觉得我走这条圣召的路是可以一直前行一直前行一直前行的。真的很高兴。那么你这么年轻，那你要对同样年轻人，你会怎么样跟他们说有关于圣召这条路？如果是对于年轻人的话，希望他们能够，当然天主会召叫每个人，那勇敢的答复，勇敢的有那股冲劲，那股冲劲就决定了，不管是天主召叫你做婚姻的圣召，还是独身奉献的圣召，甚至是神父的圣召，甚至圣召，就是需要那一股冲劲。那这股冲劲不是我们自己得来的，就是当我们在分辨自己属于哪一种圣召的时候，我们要不断的祈祷，跟天主建立更好的关系，祈求天主给我们这个恩宠，让我们有勇气，也有那股冲劲，可以答复天主的召叫。对。